早安，今天是礼拜天，我现在又在车上了，我又要出门了。今天要去高雄上课，两堂课，一堂是在三民区，然后另外一堂是在前镇。到高雄了，很幸运的找到停车格，开心。然后我今天又要去上小猫咪的课，幼猫三个多月大，然后又是米克斯，主人已经有事先传一些影片给我，超可爱的。每次要去上小猫的课的心情特别好。这只小猫的名字叫做茶茶，或者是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叫台语的爹爹。主人说小猫是他的朋友在学校捡到的，他应该是第一次养猫，我猜的。等一下可以问他看看。你都是叫他茶茶还是爹爹？茶茶。会用相机记录一些影片，如果你有不想要我拍到什么，你再提醒我一下。超想跟我出来。超小只的。那你会让他就是到那个走廊上吗？跑出去，但是我把它抓进来。哦，你会去抱它这样子。你是第一次养猫吗？嗯，对。因为我看你的问题，看得出来你应该是第一次养猫。然后很焦虑。那你有养过其他的动物吗？没有，这是第一次养宠。流浪猫。嗯，第一次把猫咪带回家，而且还是小猫。比如说，大部分人会想问我说，我要怎么让它不要咬人？或者是我要怎么样让他不要破坏家具。其实真正的训练方法并不是有一个方式然后叫他不要破坏家具，当然也不可能是透过语言告诉他这个不可以，也不是教猫分辨哪个可以跟不可以。这个改善的方式是观察猫咪的需要之后，我们在家里的环境当中，我们要去布置一个适合猫咪的环境，这个环境里面不会有危险的东西，那这个环境里面有不会有他不可以的东西。对，因为猫咪无法认知不可以，看到的东西他都会想要去弄一下，是这个年纪还有这样子的动物他该有的一个正常的探索。对，那我不会去阻止跟干涉他任何的探索，并不是说一定要让猫咪这个一辈子一生的生活是没有毫无挫折跟压力的，而是不能够太大。举例来说，如果他现在看到一个他很害怕的东西，他是不是就紧张了？可是如果他紧张害怕的时候，他马上可以跑到一个高处，比如说那里好了，马上可以躲起来，所以他到那边之后他感觉比较安全了，而且他跟这个东西保持距离了，所以他那个压力本来这样升高，然后哦到那边是下降。对，你就是一直要留这个时间跟距离给他，让他观察，他这样子他就会一直保持这个弹性，以及他会慢慢的透过他的观察去学习以及去接受很多事情。所以本来第一次看到他可能会有点害怕，因为没看过，所以他都会这样有一个反应，因为那是什么，比如说第一次看到那个 吸尘器好了。可是如果你就做你自己，你不用管他，你就让他自己去看，然后我也不会拿着吸尘器去弄它呀，我就是吸我自己的地。所以第一个关键就是你永远留时间跟距离给猫。然后第二，我不会教猫咪任何事情，因为猫的本能就是如此，在它本能里面的事情你不用教，那不在它本能里面的事情你教不会，所以不用去干涉猫。我们今天上课的目的以及学习的目的其实完全跟你的猫没有关系，我只是教你，让你去认识这样子的一个动物。你不可能要猫配合你啊，他们的大脑跟我们的大脑是有落差的，而且是人要学习的比较多。我今天如果要带小朋友去，像是第一次带他去看牙医，现在其实有蛮多正规的医院也都会蛮重视这件事情，就是我们想要创造的是他的一个好的经验。你要先认知到，就是如果这只猫原本不害怕，我们可能真的还可以透过一些方式，甚至让他觉得去医院是在玩。可是如果我们已经有点引起他的害怕，比如说好，这个小朋友已经觉得看牙医是件可怕的事情了，我们要做的事情就不会是社会化了，就不会是让他觉得这里好好玩，或者是一直想要让他再次接触接触接触，来让他习惯这件事。我们可能退一步的做法就会是平常不要一直让他觉得，我不要动不动就刺激到他，引起他的压力。有的时候医疗跟行为上的东西确实他会有一点点冲突，紧急的情况下你不可能慢慢等他，但是你要想哦，他现在这个年纪他其实相对来说健康状况也很好，然后有很多事情虽然要做，但是不是那么急迫的，帮他剪指甲啊，或者是带他去看医生打预防针、洗澡什么等等的，我都想说你先不要急，就是他才刚来你家，你们彼此之间都还需要时间互相适应跟互相认识。所以其实我带一只小猫刚回家的时候，我不会教主人任何的训练，因为那时候会有焦虑，想说小猫会不会来不及，对对对，心理压力就很大，或者是因为看了一些影片跟看书之后，
你本来什么都不知道，你还好，对，但是你一知道还好，一知道资讯超多，整个爆炸，可以放轻松一点。因为带一只小猫回家，刚开始我真的觉得不用做那么多事。其实我最在意跟最重视的，以及我会花最多时间的，真的就是跟猫好好的相处。你要先知道它在干嘛，它需要什么，它会一直做，就代表它就是需要，对，它没有被满足。你现在想的就是它开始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你要怎么处理，对不对？你以后换一个逻辑，就是你不要去想等到发生的时候要怎么办，你平常就可以透过很多的方式，就是我没有要出门的时候，你就把那个门打开，欢迎你出去。你现在想哦，他现在一天只等得到你早上出门跟晚上出门有这个机会可以出去看那个外面是怎么样，所以他觉得非常难得，跟我就觉得那里充满了一个未知跟好奇嘛，就代表他这部分没满足。那我不要等出门的时候才处理，都已经发生的话你没有办法做任何处理。如果你比如说好，他现在你要出门他不然跑出去了，我也建议不要用抓的。这种小猫它很简单，它很容易被吸引啊，所以我会叫你不要往它的方向过去，吸引它进来，你就走回你的屋子里面，然后进去厨房随便拿一个什么塑胶或者是随便拿一个什么零食好了，你就在那边忙的时候它就会觉得你在干嘛，就冲冲冲冲冲，然后跑去看你了。那很简单啊，你要一只猫配合你的话，其实我觉得都是用这种方式，你完全不要去抱它，因为你那个东西会越做把猫推得越远，你越一直去抓它，越去找它，越跟它说不要，它就越要越，它就觉得为什么，它不懂啊。所以我一天不会只开这一次门，就让它出去探索。对，我有时候在看电视我就把那个门打开欢迎你，而且它如果听到外面有什么声音的时候它吓到它就会跑回来，它就会觉得家很安全。你让它整个概念换过来，所以你要大量的透过玩具去满足它的狩猎模式，你提供给它的游戏上面满足了，它其实在额外一直要过来要或者是额外在寻求的那个东西就会自然而然下降。它在这边做事的时候把它关到房间，这也是不好的，对不对？其实我觉得没有不好啊，因为如果你用的方式是它可以它觉得好玩的，它搞不好觉得无所谓耶。如果里面好玩，对对，你如果把里面布置成是一个他很喜欢，他在里面探索不完，比如说里面全部弄满纸箱，然后就丢一个小纸球的，现在对我手有兴趣。他常会叫几声，就好像我就是没看到我会叫，但叫了几声就开始自己玩，这个就 OK 吗？对啊对啊，你就让他自己去观察，就是他如果叫一叫，然后我们就会马上站起来开门的话，我们其实就是在教他说你要什么，你要叫我才会给你嘛。对，可是如果你要让他重新认知的话，就是你用叫的话不会有这个东西，可是其实你不用叫那东西本来就摆在那里了，每次把它这样抱下去它等下就会再上来，你把它抱下去它一直在上来，这样不但我没办法好好做事，然后我的猫也会一直觉得到底在干嘛，对，它就会觉得你一直动来动去也很好玩，那我就会直接关门啊。那很多人就说可是关门他就会叫，我就说那就叫他的啊。他叫得很惨的时候其实他就趴着很舒适，对对对，真的看他做所有的事情他都是短短的，重复性比较高，频率比较高，但他每一件事情不会执着很久，所以像我说你如果从来都不要去阻止他的话，他叫你就让他叫，叫到他停，他顶多就是叫个几分钟，然后观察你一点反应都没有，算了，然后就去找下一件事情做了，那你就让他去做下一件事情，然后在那边事情上面得到乐趣。 不理他没有用，是你用错了，还有就是你一定有理过他，所以他才会越叫越强，发觉有用。对，你这件事情可能一定不会是一两天了，他应该是已经有累积比如说几个月或是甚至几年了，所以我要主人说你第一天就是你不要理他，主人都会跟我很焦虑跟我讲说不理他他会一直叫，觉得他很可怜。对，我就说那个其实是你慢慢训练出来的，因为你一直让他相信叫叫到最后他会成功。我的重点是放在满足，忽略只是如果真的必然发生的时候，那你就只能这样啊，因为不然你要怎么办，你就只能不去处理那件事，就已经是最好的处理了，你乱处理到时候就越来越糟。那我的重点都会放在不是说等到发生的时候要做什么，而是你平常它都没发生的时候，你明明有那么多个机会可以去让它就是转移到别的事情上面，你就做那些就好了，你不用花大量的精神去放在它到时候弄一个什么你要怎么处罚它，太累了，而且猫跟你之间的关系会被破坏掉，我觉得很不值得啊。你有至于要为了剪它一个指甲之后然后让你的猫 三个月不理你吗？我觉得没必要。那其实有吃东西然后偶尔剪得到一两只那已经很不错啦，要长到它可能会受伤的那个东西要很长啦，那个之前你一定就有机会可以剪得到它的指甲啦。不过我们越逞快或是越着急
然后有点用强迫的方式的话，你只会让这个时间延续的越长，你会更长的时间捡不到它。你要做，你试一次发现不行，你就不要一直密集的。因为我说的那个密集，就是你一直不给它降下来的机会。比如说猫咪已经很抗拒碰它的手，然后它还是很着急的说想要看我的影片，一直操作嘛，所以变成是每一天猫咪都要一直想着你等一下会，是，每次吃东西就要想要握它的手。对，然后它就一直在生活中会有一个这样子的预期，就是我永远都要担心，每一天都一直重复刺激这件事。很多人会觉得说，那我是不是就再多养一只猫，或者是让它跟其他猫住在一起会比较好？我觉得未必，就是也许有帮助，但它在解决你这个问题的同时，它会制造其他的问题，因为它会从咬人的问题演变成猫与猫相处的问题，以及你这里的环境要重新划分他们的领土跟重新分配他们的资源的问题。上课在教这些东西，其实就已经是在避免这些东西它会越来越多。我们的目标就是满足它，长期来看它就会发展的越来越稳定。因为这样，所以我们要去找另一只猫来解决现在的这个问题，我会觉得完全没有帮助。猫其实没有需要陪伴，它需要的满足就是我说的它的行为需求，它需要 出去外面散步，它需要巡逻，它需要游戏。当然如果第二只猫带给它游戏可能可以，因为它们变成是两只互相有一个移动的东西，有点类似游戏的那个活动啦。那它就是只是满足这一小部分啊，那它还有很多其他的。第二只猫为它带来的可能剥夺掉了一些资源，两只猫你有没有好好的介绍它们互相认识？如果你是因为没时间照顾第一只猫的话，那你就更不该养第二只，因为变成是你要照顾两只猫的责任。因为我们的重点还是会放在满足它，它如果一整天当中它有做不完的事，就是你让它的生活过得像一只猫该有的样子，他真的就不会给你惹什么麻烦，他就在做他自己的事情。对，他要跳就发现跳不上去。其实你要移动到哪边去，它应该都会很喜欢跟着。它如果比较不在意的话，我们就轻轻的这样扣上，然后再奖励它一次。对所有人类世界，还有就是反正我们生活上面有各种的第一次的体验都很重要，对，所以我很重视这个东西。那一开始我们通常喜欢搭配一个零食，就是因为比较能够分散，或者是比较能够让猫咪是感受是好的。因为如果突然增长，它的注意力就会一直放在这个物品上面，但我们搭配一个零食来使用的话，可以让它把注意力放在食物而不是放在这个物品这样，这样我们就比较可以避免他那种突然的反抗啊，或者是逃走啊之类的。把它吹干，它自己就会自己风干这样子。对，然后就那么爱弄手什么，就等它这样子。对，就是不要有太大反应。下课了，一下课我就立刻赶路来到了前镇。现在大概还有半个小时左右才要上课，我就先来公园喘口气。
高雄真的是很温暖哎，一如既往的温暖，永远天气都是这么的晴朗。待会要上课的主人家里有两只猫咪，然后一只大概是3岁，一只是5岁。原本他们是住在台北，原本旧家的环境是可以让猫咪直接去走廊上散步，但现在搬家之后呢，目前他们的居住环境是大楼，然后就是如果要带猫咪出门的话，就是会需要搭电梯，然后主人好像在这个地方就有点卡关，不知道要怎么让猫咪适应新的环境还有新的散步模式。今天这两堂课我又是自己来上课，自己讲课然后自己长进。我平常都习惯带着一个我常用的脚架，我昨天不小心换了一个包包之后就忘了把那个脚架从那个包包移到我今天的这个包包了，所以我今天就没带到。所以今天你们可能会看到这个影片取景非常的烂，要不然就是我拿着然后相机很不稳，一直有明显的晃动，就请大家多多包涵。是做两道门，所以让他们、哦、懂了，不然他们就会飞奔出去。他们是还蛮喜欢，也蛮想要出门。他现在是5岁，对不对？他5岁，所以他们已经很习以为常，就是有时候会有人这样子。对，没有教他做什么事情，就是我单纯只是每一天我会挑那个时段嘛。像我们住新大楼，我的工作时间跟大家是可以避开，所以我会先挑那种就是我可以自己也没压力，然后我的猫又比较不会被吓到。时间到了，我就按那个电梯，然后门打开，我就会先等他们观察一下这样。对，所以他们就观察久了之后，加上因为他如果跟你的关系好，他们自然会一直想要跟随主人嘛，所以如果你走进电梯，你就按着，然后等他走进来，对，然后走进来之后，我就会赶快关门，或者说如果你怕说在关门的中间他就跑出去的话，对，你要么就按着，啊，要不然就是我会拿一些东西是吸引他们，比如说吃的，或者是他们很喜欢那种绳子什么的，对，你就拿一个东西是可以让他比较可以集中吸引力在这里。一开始选的比较安全的地点是顶楼，因为通常楼下比较多人，会一直进进出出，那那个门也会开开关关。可是顶楼，因为我刚好又住高楼层，所以我到顶楼的那一段比较短。哦，对，就是他们的认知里面，他们会觉得走进这个门打开是出去外面玩。哦，教猫咪认包包，其实就是让他把这个东西当成门，因为他们只会觉得进去里面，然后就是那个外面，然后进到这个空间，然后就是里面。对，他们只是在多一个这个过渡期，然后我的猫就只是学习到说，他觉得进电梯之后打开就等于外面。对对对，牵绳这些东西我觉得就是也是一样要花一点时间去做。有很多人会卡关在他们现在不带猫咪出门，是因为还没有办法牵上这个。那我就会说他不冲突，你没有一定要让他非常喜欢包包跟喜欢牵绳才可以带他出去，就换一个地点，像走廊也可以出去啊。对啊，对，所有东西都急不来。对，全部都慢慢做。对，你就只能慢慢做啊。今天能做一点，对，就做一点。但渐渐的，你的猫会越来越不讨厌，因为以前是住公寓，所以他认得那个地形，他认得那个样子，每层楼堆的东西不一样，所以他可以顺利的找到你的是哪一哪一户这样。他会自己很放心的走回来，可是他现在就会觉得奇怪，都长一样。哦，我懂了，因为大楼的话就是每一层的格局是一模一样的，他会一直到五楼，然后在这个相对位置的门，然后一直叫，对不对？就是不会用这个猫咪。所以我们现在还是要开门，自己手动把它开。那他们会在那里待着就不想进来了吗？哎，这里很棒哎，这里景观这么好，更衣间是不是？有看到，还有里面有一个后阳台，还有一个。好，哇，你们家格局好特别。对，为了猫咪有很多思维。哦，了解了解，嗯。他们这里都可以玩。哇，天哪，这环境布置的很棒哎！他们会跳到这上面吗？会，很喜欢吧？这个是洗衣机吗？它是洗烘分开是不是？推荐给大家。